位親愛的居民，藉此普天同慶之際，我謹代表澳門特別行政區政府恭祝全澳的居民馬年平安幸福，馬到功成。回顧充實而歡樂的蛇年，澳門經濟穩健發展，民生福祉不斷改善，政制發展有序推進，社會大局和諧安定。邁進馬年，我們對共建共享的前景信心堅定，對存在的問題保持清醒，對外圍環境的發展防範於未然。一年之計在於春，我們要凝聚更大的活力和動力，加快建設世界旅遊休閒中心，積極打造中國粵葡語國家商貿合作服務平台，全力落實施政長效機制，加強環境保護，構建生態文明，發揮自身的優勢，增強綜合實力，繼續強化科學施政，用以人為本的理念，實現社會善治，與廣大居民一起努力，共建美好的家園。在萬家歡度佳節的時刻，我們更關心需要幫助的人士和家庭，發揮互助的精神，讓更多人分享節日的歡樂，分享人間的溫暖。我們不會忘記新春期間堅守工作崗位的居民，我謹向節日如常為民眾服務的公務人員和各界人士致以親切的問候，表達衷心的感謝。最後再次恭祝全澳的居民馬年大吉，萬事勝意，恭喜恭喜。